啊，下西园，我的妈呀，一个墙下走了，把车上扔掉了。哦哟，别去了，别去了。这天儿下的，你看，全部都是冰雹，太大了。好，哎呀，这雨是真是大呀！看地块，全是看，我们看见了，是谁？本来今天是个大晴天，结果突然一下天就黑了，然后过了一会儿就突然下大冰雹，小冰雹但是很密。我们上午还在晒被子，然后就冲到楼底下抱了个被子上来，发现窗户没关，我们宿舍就遭殃了。秋分节气，9月22日傍晚6时许，一场暴雨突然而至。天刹那黑了下来。太大了！暴雨在风中倾盆而下，呼呼的风声中还夹杂着雷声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夏野旅拍。人们纷纷找地方避雨。10多分钟后，雨小了许多，天也慢慢亮了起来。路上的行人行色匆匆。好多人在地铁口避雨，马路上积了好多雨水。雨小了很多，但仍在下。
清洁工忙着疏通下水道。大路过。下了，走。人们从道崖上通行。路面较低处的积水能没过脚面，有人将塑料袋套在脚上，趟水而过，感觉就像过河。今天是9月22日，秋分，兰州下了这么一场暴雨。这场暴雨让今天成了一个难忘的日子。